我是小右，大家晚上好。你好我不好，今天带大家抓讯号。抓啥讯号呢？我不告诉你，请你看完影片就知道是什么讯号了。不要偷鸡摸狗，6块进，这边先用3块下去转，看能不能转出一个未来。这里8个刚亏出来了，免邮买下去试试看，300块不足挂齿，我还花得起。真棒啊！买了个视觉上的快乐，250倍、500倍都出来了，就是分数摸出来。人活着就要往前看，除非你的钱掉出口袋，别谈伤心事了。往上加，别废话，6块继续转。10颗黄宝石加2颗倍数球，免费游戏买买看。别说600块你花不起，花不起怎么变郭台铭？如果真的花不起，那还是赶紧去睡觉吧。梦里啥都有，就是没有女朋友，跟小右一样可怜。很好，买了个寂寞。雷神爸爸真的是很敢给，600块的免邮给了51.9块。双黄色讯号来了，免邮给他买下去，不买人生没乐趣。270倍来了。6200的分数进来，16500的分数出去，就问你爽不爽？不爽也没事，我爽就好。雷神会陪住，买田盖别墅。今天影片先到这边，小右不定时更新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